吃捣蛋鬼，在干嘛？给我水梨全部咬碎碎的，然后全部咬来这里干嘛？哈，一片一片的不吃，然后给我咬碎碎丢在那里干嘛？哈，紫色小捣蛋，啊，你是小捣蛋，你是小捣蛋啊，你好好的不吃，然后咬碎碎的这样，你的鲨鱼宝宝呢？这是他的新灯笼，鲨鱼宝宝。你跟这鲨鱼还蛮像的呢，乐乐，你跟鲨鱼长得好像哦。你跟鲨鱼有没有像？你跟鲨鱼长得很像啊。你好坏哦，跟猫咪拜拜。你这样那个碎碎的死鸭子哈，你这些碎碎的、碎碎的水梨死鸭子，爸爸好不好？好，跟猫咪拜拜。